来看嘉义县太保市车北有一个智能障碍80岁老大人失踪，警方调查发现讲，这个老大人行入去一条巷仔内哦，所以赶到现场，看到老大人的头卡掉的，虽然有着伤，也毋过哦意识阁真清楚，加载无介严重。风火巷愈向内底行愈矮，行到后壁，就算当有一个人嘛真歹通过。警消退出巷仔了，就看到中者倒伫巷仔尾，头离奇的卡伫铁皮甲壁边。嘉义县太保市一个智能障碍的80几岁李姓长辈，车北互厝内人通报失踪，警方调监视器发现中者消失伫中正路一条巷仔内底。警方立即派员前往查看，果真发现被协寻人倒卧巷内，遭铁皮夹住，动弹不得。立即通知消防及救护人员到场处置。消防来到徛街内底发动机具，准备破坏铁皮，将壁锯出一个孔了后，才互无法度顶动的长者拖困。消防提醒民众会使互厝内长者挂有编号列册的爱心手环。提醒民众平时应多关心家中患有精神疾病及智能障碍长者，可于患者手上佩戴爱心手环，或留有联系方式之名牌，让最短时间内协助走失者找到回家的路。救护车甲担架床伫巷仔外台面，加载长者虽然骹手有受伤，但意识清楚，拖困了后送去嘉义中家。警消嘛提醒民众，爱加关心厝内有精神疾病，也是智能障碍的长者，以免造成危害。记者陈焕武、柯正俊嘉义报道。